全台湾打麻将的人将近有700万，你想想看，这700万如果团结在一起，我们可以选出一个总统啊，不要说是一个立委。对于台湾的麻将人口支持自己参选很有信心，台湾麻将最大党总召集人张华特参选台北中正万华区立委，最后却拿到692票，如今更被爆料涉及100万投资纠纷。因为今天是你逼我退股，所以没有理由扣我40%的股份。办过一些国际麻将赛，然后还有会员都在这边练习。经营麻将馆20多年，为了推广和吸引更多投资者，张华特在2年多前还带着网红参观麻将馆介绍环境，但苏先生没想到投资后却被设计坑杀，受害股东不止一人。即使判决书清楚写下张华特被诉需支付174万还给股东，但张华特就是不愿意吐出来。一个要想要参选立委的人，对于自身的债务这么的不公平化，他缴20万保证金，这些都是钱，你有钱你为什么不拿来还我？市场上有船，但是基本上他不跟我讲，我不会去问，跟党啊什么都没有关系。截稿前致电传讯息，皆未取得张华特回应，但身为立委候选人，欠钱不还，推广健康麻将的理念，恐怕是被外界打上一个问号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